叙利亚反政府力量星期日攻破了政府军对饱经战火的阿勒颇的坚守，这个是效忠叙利亚总统阿萨德的部队在军事上的一次重大失利。一直在同叙利亚政府军并肩作战的黎巴嫩真主党的战争媒体分支承认，反政府力量在阿勒颇被围困的东部居民区推进，当地有25万居民。在英国的叙利亚人权瞭望台负责人说，反政府力量取得的进展是叙利亚冲突五年来最大的进展。平民和反政府战斗人员庆祝他们的进展，但是担心在政府军仍然控制的西部地区会出现粮食短缺。